小孩睡觉打鼾正常吗？如文医生特邀专家刘海燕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二附属医院小儿内科副主任医师。孩子睡觉打鼾，也就是咱们老百姓说的打呼噜，这个在临床当中最常见的就是腺样体的肥大。什么叫腺样体呢？就是我们鼻子后面有一个和我们这个扁桃腺一样的东西。我们知道，就是当孩子呼吸道感冒的时候，是不是你让孩子一张嘴能看见这个扁桃腺，它有扁桃腺肿大？那么同样的道理，当孩子这个呼吸道感冒以后，当鼻炎的时候，他鼻子后面也有一个这样的腺样体，那么它通过肿大呢，它其实是对这个细菌的一个反应性的增生。如果反复的打呼噜，那你就要尽快的到耳鼻喉科去确诊，可以用一些药物来干预治疗。那么如果只是偶尔的，我们可以观察；如果是长期的，那就要必须用一些药物，甚至需要手术来解决这个肿大的情况。